包夹2、3号的都一定是要在后场做一些应对。从第1节找到7节来这样赛，然后拿到14秒要手机拿下，刚刚发他们的现场，然后有眼包起来，有眼就包起来，你一分你要对到那大区的，不要每一次你都是对到小区的，然后去每次地方去找那大区，他只有一只大区的，他是地方有眼包起来，然后如果是在中间做眼。如果是在中间做眼包夹完以后，2、3线的都缩往前站一步；如果是在两边45度做眼，右边的全偏左边，啊，如果是中间缩往前站一步，啊，他一切就把手指对，让他传到外面，然后2线的再补到里面。如果是在墙边某一边他打某一边的话，直接抛然后右边的去缩，他转移以后他没有立即出手，其他人赶快回复。13秒，把它转到，应该没有，可能没有看到。如果有，自己